2017年的冬日，第五届中信置业杯中国女子围棋甲级联赛在深圳迎来了收官之战。今年女子围甲联赛的主题是红色之旅，共有10支队伍参加，设立了5个分站赛，从韶山启程，经过井冈山、遵义、延安到深圳站收官，一路走来风景如画，情境如诗，不光交流了围棋技能，而且使年轻的女队员们接受了革命传统教育，重温了先辈峥嵘的历史，红色之旅意义非凡。最后2轮的比赛在深圳站进行，备受瞩目的联赛各队名次将逐一在这里揭晓。17日进行的第17轮比赛亮点频出，已经提前2轮降级的中国平媒神马队本轮开始发威，刘慧玲初段速胜广东队陈一鸣3段，杨子二段整盘完胜广东队蔡碧涵3段。已经降级的平媒神马队临封了夺冠大热门广东队，另外一边，厦门观音山队的陆敏泉4段战胜当今女子围棋第一人于之莹6段，张子涵3段战胜三届剑桥杯得主鲁佳2段，终结了卫冕冠军江苏队横跨3个赛季共50轮联赛的不败纪录。应该说今年整体的这个情况，我觉得队员们都下得不错。现在呢，当然结果还没有出来，我们可能第3名或者就是第4名，总体来说跟去年的成绩差不多，也期待吧，今后我们这个厦门观音山队他们年轻的这个女棋手们能够更加努力，然后有所突破吧。第17轮的比赛，最终北京队与倒数第3名的积分差距已达3分，只能接受降级的结果。这样，中国平媒神马队和孟百合北京队在少赛1轮的情况下提前降级，只能期待来年卷土重来。18日，比赛进入最后1轮的角逐，卫冕冠军江苏队和广东队同积21分，争冠局势非常激烈。在焦点大战中，于之莹执黑屠龙失败，中盘不敌老将芮乃伟。那我现在从整体实力来说，我应该是比小鱼差的，他可能最近比赛比较多，也比较累，状态可能不是太好。但是整体来说，那个小鱼为领军的年轻一代，我觉得早就成长起来了。那后面有周宏宇啊、尹渠啊，年轻人还有潘阳，还有好多，所以我觉得他们一直都很厉害。然后这个联赛又给他们提供了一个很好的舞台，很大的锻炼机会，我觉得他们会越来越强的。结果鲁佳石白中盘击败唐毅，拿下了关键的1分，江苏队最终以1个场分的优势险胜，夺得本届女子围甲联赛冠军。这是江苏队第5次夺得女子围甲联赛冠军，当然很开心了，因为代表江苏，然后那个本来压力也挺大的，然后终于还是拿冠军了，还是很高兴。那还主要还是靠小鱼，他赢的比较多嘛，我们才拿的冠军。那个我赢的盘数还没过半呢。今年围甲联赛，由于去年我们的一个队员王晨鑫怀孕了，要生小孩，所以呢，我们从武汉队借来了鲁佳。今天最关键的一场他赢了，前面呢主要是依靠玉之莹的一直在连胜，总成绩是15胜3败，所以最后两者结合起来呢，我们很幸运地拿到了冠军，同时也蝉联了5连冠。比赛结束后，举行了盛大的颁奖典礼，众多棋界精英出席了这一年一度的棋坛嘉年华。除了总结今年的比赛成果，还宣布明年女子围甲联赛将迎来扶贫我们在行动的新主题，分站赛将走往贵州毕节、西藏林芝、山西五台、湖北红安、海南五指山，代表国内棋界顶尖水平的女棋手们将深入扶贫一线，激发扶贫动力，鼓励贫困人口脱贫，为参与扶贫攻坚的建设者、热心者带去他们的一腔热忱，与当地的围棋人一起共同见证中国女子围棋的又一个光辉时刻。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文评论道。今天我们为您带来的棋谱呢是
2017中信置业杯中国女子围棋甲级联赛，最后一轮的一场非常精彩的焦点战，是由江苏队的郁之莹六段对阵上海队的老将芮乃伟九段。来为大家做讲解的是周鹤阳九段。周老师你好。你好。各位棋友大家好。这个最后一轮呢，江苏队要为夺冠争斗，因为当时的情况他们跟广东队是平分的，只要他们最后两轮都拿下，他们就是冠军，因为第一台的胜率非常高。郁之莹，那么这小鱼呢对阵我们的常青树芮老师芮乃伟九段，看看他的表现如何。前一天他们是连着两天下的，前一天郁之莹刚刚输掉了，所以这一轮我觉得还是挺关键的。对，应该说这盘棋应该是这一轮的焦点之战啊。是的，这个我们芮老师呢应该是我们这个上一代的女子天王啊，也可以这么说，女子世界女子第一人。小鱼呢应该是现在的至少是中国的女子第一人。对，也应该是两个这个中国的这个新老的一个对抗的一个局。对，他们两个人此前也有过很多交手，就是在交手当中呢应该说互有胜负，两个人都是那种局面很焦灼的。所以说呢，我觉得这两个人是好胜负。虽然说小鱼在目前在等级分当中排位当中呢是高居女子的第一，但是他对芮老师好像也不见得有多大的优势感觉。对。好，我们来进入棋局吧。这盘棋是由小鱼执黑先行的。现在非常流行的这个二尖高跳下了一个。现在在这个职业棋战中几乎是大家手脚都是走这个二尖高跳。这个下法呢，我想很多业余棋友呢也是对他比较了解了。之前看新奥杯的决赛也是有这样的下法。也是这样下的，一模一样。前几手白其实也是走得很坚实，走的是小飞。接下来呢，黑棋挂了个角。挂角呢，应该说是，是最普通的下法。但是现在呢，有可能是一个最不普通的下法了。以前呢，我们说这个几乎大家都不加思索的会选择挂角，但现在呢，大多数人都会选择点角了。所以说呢，这盘棋呢，这个郁之莹呢是走了一个挂角，应该说是还是，选择了一个传统的下法。是。现在小飞一个，走得很稳健。对，没错。接下来这步棋呢，一般来说是比较常见的，黑棋是往回拆一个，这样是吗？对，这个拆呢，应该是，应该是这个下法是最老的下法了，应该说是古老的下法。40-50年前，基本上大家都是挂完之后都走在这里。我想很多棋友也应该是打过这样的棋谱是比较多的。但是现在呢，这个下法呢，大家会觉得慢一点，这样被他挂过来，会觉得黑棋的速度不够快。是不是觉得这样的棋，如果说一间家被白棋点了33，就觉得，好像这个空被人家，这33被点了，心里很不舒服呀。对。然后外面就围不住多少。这个就应该是一个我们说的这个。假如说这样。这个或者说是武功流，或者说是以前的韩国流，这个曾经是在80-90年代，是就上世纪80-90年代是非常流行的一个下法。但是现在的这个下法呢，已经普遍都觉得黑棋偏慢一些。因为我们现在都看直接都是点33了，对，都连角都不挂了，所以这个棋呢，应该是更是一种老古老的下法。实战黑棋是觉得这个下法呢，还是觉得。太慢了。还是他选择了是走了一个大飞。还是比较强调效率和速度的。对，这个下法呢也是还是在职业棋手里的对局中还是出现过不少次。这个下法还是比较配合这个挂角，然后走这个大飞。对，他是强调的是一种速度和效率。这个下法呢，就是说白棋如果加进去呢，它会这个大飞的位置会比较好一些。如果你，你不走呢，黑棋以后有可能是这么跳着围，继续扩张。作为白棋呢，也是比较难处理的这地方。白棋就分头了。对，白棋实战呢，这个芮老师呢，这个他直接就选择了这个脱先了。这个地方呢，以前呢是也有打路的，走这儿的都有，这儿也有。
但走这儿呢，黑棋应该也就脱先了。就现在这个局面，直接下这个吗？也可以选择。但是这个下法是比较应该相对来说是属于比较缓的下法。积极一点的时候会进来，但进来呢就有可能，黑棋一个是作战，一个是从这儿飞进去。这都是有的。飞完了，假如说白棋尖三三，他再跳出来，是吧？对，或者再尖出来。我是觉得，如果说白棋走这个的话，黑棋是否可以考虑就跟着他硬一个呢？那就是另外一盘棋了。如果硬了，白棋再压这个。再压。这个也是有。回头再拆一个，是这样吗？这个棋形状很多棋要注意，不是长，这时候要扳。这是扳的。对，长的话被压一个，这样白棋满意。这个地方要扳，他如果断就强行作战。如果白棋呢，应该普通是扳，这样黑棋粘住。白棋再长出来，这是个下法。就说黑棋现在交换有可能不会太便宜，因为白棋头还是挺厚的，就等于这样的时候冲了一下。对，但是本来是问题是人家是压的，是下不成这个样子的。总之这是一个下法。如果它长的话，那接下来黑棋应该要从这边分头了吧。对，就是在这一带看你分在哪边了。可能在这儿，你在这儿呢我就逼在这儿，你要在这儿呢它有可能是逼在那边。所以这个地方这个地方下法呢我还是比较熟悉，这算其实从一个这个布局啊，应该是一个还是至少十几年前的一个老布局，我还是很了解的。但是对这个于志莹来说呢，他有可能是对这个布局有可能会了解的比较少一些。这盘棋呢，这个瑞老呢是走到这里，还是走到这里。这个分头呢，我们也就是现在其实下法已经比较少了啊。因为我们当然这盘棋呢，是因为是黑棋有这个大飞，如果没这个大飞呢，几乎大家都会从这边逼过来。对，如果说这步棋，如果说在这儿或者在这儿，我觉得黑棋都会从对走哪都会。但是在这儿就是位置有点。在这儿呢，其实我还是比较倾向从这边。你还想从这边逼？就是我现在呢，也就是大家由于因为你这也是在高位，所以你从这边逼也是有那个心情。他如果说黑棋现在从这儿逼，虽然说这里的配置不太好，对。一个大飞，一个超大飞，但是这样是不是还也可以这样点也可以接受？对，这个，如果你猜测他这个点，这个还是很厉害。或者你要是能跳着，把这先跳着也行。就这边的结构，周老师强调，这个结构虽然差一点，但是总体来说还可以，是这意思吧？对。实战呢，这个于志莹是选择从这边逼。我还是推荐从这边逼，然后比如说再跳这个。跳这个，当然这个棋就不知道有这个地方搞不太清楚能不能跳着啊。如果能跳着的话，跟他跳下去交换，这样把黑棋这个再点一下盖住。因为这个棋形呢，我们在这儿的时候呢，是说黑棋是非常满意的一个布局。对，是的。当然这步棋位置稍差，但是如果在这儿呢，是肯定下不出这样的局面。但在这儿呢，就是差的应该是还是，我觉得黑棋是可以接受的。这个地方呢，等于是，那接下来白棋这一。如果说挖粘也挺难受的，挖粘比较难受，这个形状。如果你不挖粘呢，以后将来人家走一个也挺大。对，这个形状是我们公认是白棋是有点难受的，这样长。待会还可以拍吃这个。对，这个拍吃也很厉害。如果白棋长呢，这个效率太低了。这个是一个黑棋比较舒服的一个布局。实战呢，于志莹呢是选择是从这边逼，这个逼呢，实际上白棋挂过来啊，这实际上是这个。这个于志莹呢，相对这个瑞老师啊，年纪还是小很多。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就是打过瑞老师年轻的棋谱啊。但是在我印象中啊，这样的这个开局啊，这个是这个瑞老师非常擅长的一个开局。在他这个年轻的时候，至少应该离现在也是30年前啊，是非常喜欢这样的开局。30年前他就在下这个布局。对，看来小鱼选择这个黑棋这个下法是走到瑞老师的路子上去了，是不是不太明智？是，似乎。但是他有可能没打过当时的棋谱。估计他不知道。对，没有人告诉过他这件事情，他今年才。20刚刚出头，是，就是这个白棋这么下法，尤其我们看、后面黑棋是打路，白棋是脱了段，对，这个下法呢是这个我们是这个瑞南伟啊非常擅长的一个布局，
三十年前是不是周老师跟他下过也是这样下的？我有点怀疑。我是没有跟他下过，但是我看见过他是这个经常这么下，嗯。但是呢，于志颖我觉得他明显是对这个下法是不是太了解？嗯，对，嗯。这个棋呢，黑棋是实战是选择长，还有一种下法是选择打吃、嗯，他立下去，立下去，挡住、嗯，这个是吧？嗯、对，然后白棋呢，这个棋可以打了粘上、嗯，这个也是当时的也是一个下法。这样说，黑棋打掉然后就是拐打一个，对，白棋打，提掉吧，提掉就提掉，你这个地方就插了个打案，一般是拐吃、嗯，让他打一下，嗯，然后再尖刺他。这个这样呢是一个也是一个下法，然后黑棋拐的话、嗯、白棋可以把它压住，嗯，这样哦，下成这样，嗯，这算是一个定型，算是个定型，是个转换吧，嗯嗯，当然这个下法这个、我当时觉得现在黑棋的配置也还行，也可以是、哦、嗯，但这个是一个当时的一个下法，实战呢是退的话、嗯、是另外一种下法，嗯、我印象中是这个白棋，瑞老师他三十年前就很喜欢拿这样的白棋这么下，这回去得跟小鱼说一声、嗯，你这棋下的不对，对对对对，太熟了这个布局。倒不是说这个棋一定是白棋好啊、嗯，但是这个布局呢，这个开局呢，嗯、确实是，这个于志颖肯定更陌生一些，他肯定没有瑞老师熟，对，是吧嗯、因为这个对手这是鼎盛时期的三十年前的开局就是这么下的，这有点时光倒流的感觉，至少我看这盘棋谱的时候会有一种时光倒流的感觉，嗯。嗯这真不知道，瑞老师原来三十年前就已经这么下了。对，因为这个我印象很深，这个棋不要搬、嗯，这个很多棋有注意，这个地方觉得搬一个好像是一个，先手便宜，但这样黑棋吃住的话，这两手交换是亏的、嗯，所以那个时候一定要先虎。虎呢，它这个保留这个扳和保留这个压。反正黑棋现在也不可能抽空去打那个的、嗯。对，打这个现在小了。那没有个这功夫，被人家一压，这一尖，这个子死进去了都。是。实战黑棋是尖这个尖、嗯，这看起来黑棋都下得很普通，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想法。对对对。然后被白棋压一个有点难受。嗯。这压，如果你长，那他正好顺手扳。对你现在如果长，他现在扳这太舒服了。嗯、这个黑棋不能考虑、嗯，所以黑棋肯定只有吃在这儿。嗯。这样呢，白棋呢等于是头还是很快，然后棋形呢也还是比较饱满的。嗯。这个下法呢，至少是瑞老师是非常喜欢的一个下法。他很熟练，嗯，很熟练，说明没选对下法。这选对下法很重要，要选一个对自己比较熟练的下法，是吧？那也靠，嗯，长一个，然后飞出来，嗯。长呢是也是这个地方是比较想搬，但搬呢、嗯、现在是白棋肯定是搬过来，嗯，然后吃，搬大，打，提掉，嗯。啊，打，这个棋形呢，很多棋友要注意的话，就是说这个棋形，如果黑棋有一个比较好的劫材的话，这个打是非常厉害的。但现在这盘棋直接打上去，哎，这打下就是如果白棋提，如果能找到一个比较好的劫材、嗯，这个提过来非常厉害。但这盘棋呢，因为黑棋是找不出一个比较大的劫材，就像这样的劫都不叫劫了。这时候这肯定把你抓了。哎，对，这个劫都非常，包括这个都不看不见这头。哎，这个是。抓掉，所以要找一个比这种劫要还要大的劫、嗯，但是确实刚开局是很难找到的。这个白棋消劫是抓掉了，这个如果消劫有点犹豫，好像粘住是不是更好一些？嗯、这样粘住一下步，这个吃也是非常舒服的。嗯，所以说呢，这个棋呢现在是不能开劫的话，有点稍微有点可惜，嗯、只能粘住这样的白棋再胡这个。嗯嗯，但作为黑棋呢是有这个扳的下法，实战的黑棋是选择的是退。嗯。还是比较稳健，嗯，那就飞出来，自己跳一个，嗯，这样，再下了那个大跳，下了个大跳啊、嗯，这个大跳也是非常下的非常积极，嗯，应该说是，这部棋也是非常反映这个瑞老师的棋风啊，一般的我觉得一般人都会简单的跳跳这儿算了，这个觉得已经是速度已经是，可以接受。但就在这，当然这个呢，就是不是瑞老师了。这个走在这儿是瑞老师，其实是特别强悍的那种，对对对，而且让你逼得你没有退路。他有的时候你就被他逼迫，就处于必须出手，如果不出手，你就觉得亏得没法看了。嗯，所以为什么老看到他跟人战，就是因为这个原因。
对，是因为人家被他逼得没有退路，只有跟他战。对，嗯，黑棋呢，下一步也几乎是必然，哎，阵这个。白棋飞，嗯，再飞，飞这个，但是总觉得好像这个攻击显得有点无力。嗯，现在黑棋呢是比较有点可惜啊，现在是这地方是不能使劲儿，这没什么东西，没什么棋啊。嗯，这样他可以尝一下，嗯，这样你粘呢，他就给你打死了，正好，这样他就加也不加塞，这都怎么都死了，所以他这地方是没有什么手段，就只能从外面来。白棋是能跳。白棋这个活其实是很轻松的，因为下面还有眼，但是下面活是不太肯了。嗯，但是就是说黑白棋的死活上是没有什么问题。嗯，另外一个呢，就是黑棋呢不是想象中那么厚，这外面这边有靠断，这边有宽断。嗯，所以一旦白棋把活了之后呢，黑棋的断点就比较明显了。总之呢，这个形状应该是瑞老师是比较喜欢的一个。我也觉得是，这看起来好像黑棋在外面走了两个，但实际上很虚。嗯，这个棋呢并不实，并不厚，他自己的棋子。嗯，等到人家活完了之后，你这所有的毛病都暴露出来了。嗯，所以觉得黑棋可能这个开局选择还是有问题。对，而且接下来不知道该怎么操作了。嗯，他是尖冲了一下。嗯，这个尖冲好像特别常见，只是尖冲的时机不太一样。对，现在碰到这个小飞都是刚开局，很多人都去尖冲。对，现在的尖冲都已经算有点晚了。嗯，没错。嗯，这个尖冲跟刚开始的时候尖冲这意思是完全不同了。对，因为他现在尖冲呢有把这块棋回家的路切断的意思，但是实际上这块棋不太好攻，就是说是他就是说也想攻攻他，但是要直接去，就是如果直接这么跳下来呢，他就觉得太直接了，太直接了。对，然后白的其实活的也很轻松，就很容易。他还是想就是属于缓攻，这嗯，白其实贴了贴一个，嗯，但是本身这个尖冲从目数上来说它是损的，对，因为把人家这个脚基本上损失了。他应该这个棋啊。主要不是攻他了，我想他应该是小鱼是有点担心这个白棋的跨断。 因为呢这个瑞老师的这个力量是非常大的。没错。这个于之莹呢，他应该说在这个女棋手里头啊，他还是属于一种厚实的棋风。他属于不是，他力量也不小。力量也不小，但是他不是，他的棋我看不是主要不是以力量取胜。那倒是。像瑞老师的棋就很明显就是要以力量取胜。嗯，所以说呢，这个他们俩的棋风呢是还是迥然不同的。嗯，但是呢，很有就是看谁的怎么说呢？一个是矛更利呢，还是盾更尖？这种矛盾之争。如果说收到后半盘官子的话，我绝对是投小鱼一票。嗯，小鱼的后半盘很强，但是问题是前半盘能不能顶得住？下成这样，现在。我是觉得黑棋不是很好下这棋，这接下来的选点在哪儿挺纠结的。他是打算普通的下下呢，还是怎么着？在这一带就这半盘加上这儿的话，不觉得黑棋有什么占优的地方。嗯嗯，这黑棋下成这样了，现在那么接下来他这选点在哪儿？他是很普普通通围围控呢，比如说这样，这个好像显得是不是太无力了一点？对，这个地方是不会，这不肯这样下啊，因为这个很厚。嗯，一般来说是不想这么围控。对，如果说那想走控呢，比如说或者在这一带分头也是一步棋，但是总觉得好像，是不是有点下得软了？感觉是。是所以呢，这接下来到底怎么动手呢？我想给大家留点思考的时间吧，先休息一下，一会儿见。欢迎回来，我们正在为您讲解的呢是2017中信职业杯中国女子围棋甲级联赛最后一轮，由江苏队的郁之莹对阵上海队的芮乃伟。刚才呢为大家讲解到这儿，就白棋刚刚跳下去了，那接下来这个局面呢，就对于黑棋来说挺难的。不知道应该选在哪儿，我觉得真不好下这棋。现在呢，应该说比较平稳的下法呢，就是慢慢下了。嗯。但是呢，比较凶狠那点呢，我们就一直说这个步子迈的是非常大的，嗯，确实是有点想把这个白棋是分段的这个思路。嗯。是这样的，黑棋是就选择了简单的半段啊。嗯。
这个地方一种呢是实战这样的扳段，扳了顶段，扳了顶段，这是一个下法。还有一种分段呢是这样靠段，其实这个棋现在这个局面，我觉得靠段也是可以考虑的。靠完了然后扳吗？再扳这个，对，扳这个。这个地方是比较容易想到的两个分段的方法，这样白的应该是也只能吃这个，然后打吃，打吃粘上。这能贴过来吗？有还是想贴，当然我有点害怕贴这个。是这个地方就会比较复杂，白棋之后走有可能是会忘。这个地方打吃粘上这样应该是双方都有害怕的地方，如果你走这个我就胡。我不知道我敢不敢这么下，或者我长吧，这个需要计算。这个需要计算。那这边呢，我们这边应该是会有一些手段，但这边白黑棋也是有一些手段，比如说简单一点，这么打完了。接上，我再一尖。小尖。这个地方白棋呢，如果说想活的话，是应该是只有虎进去。他实在不行，他可以做这个，但是太委屈了。这个活法好像有点生不如死。对，这个活法不能这么活吧？就这样的，总之这样白黑棋也是有点厚的。长一个他团住，然后这还被立着，这被挤了，这还被打着，这不能这么活棋。但是呢，你要走别的，有可能是个还是个劫活。所以这个黑棋就白棋是有挖断，但是这个白棋本身也是风险很大。这个下法呢，我觉得是可以考虑的啊，但实战呢，这个小鱼呢，他是没有选择这个对双方风险都很大的一个下法。下的还是比较稳妥，他是这么扳断。扳了顶段，在这儿。扳了顶段，这样呢，就是黑的棋形也好一些，但白的棋形也好一些。对，刚才的下法呢是黑的棋形差一些，白的棋形也差一些。所以这个棋呢，就是说，看谁的胆子更大一些了啊。从这盘棋看，好像是小鱼的胆子显得小了一点。小鱼的棋他老是想不战而屈人之兵，想这个不发生战斗就想赢别人。但是绿老的棋呢，就是。就是要跟你站的，我就是要跟你站，是吧？对对对。实战白棋打长，白棋贴出来，让出来，这样黑的也是没有办法了，白这肯定得断了，就不能再往前走了。对，这边人家虎一个是先手练。另外他往前走他也不好走了，他如果长的话，白的还会压。如果你再长的话，他还会压，这样你什么时候不长被他搬过来，你就长就没有用了。但是你如果一直长。这个他甚至还可以再压，另外这个白的有可能就不是虎了，就有可能直接就给你跨断了，或者这对这个就是肯定是要断了，你这个黑棋的形状就太薄了。所以呢这个时候把黑棋呢也是要先把白棋断了。乖的长，白棋长。这个长是下的非常果敢的一手棋，因为这个棋如果不长的话，这个被黑棋搬到这儿的话，那白棋这外面就全都白下了。所以白棋呢是必须要必死的要把这个手棋长过来。对，长其实也不是绝仙，你说它是绝仙吗？但它接下来这两个棋筋也吃不掉。对对对，因为这个地方正好这个位置是引针，起到了引针的效果。是不是小鱼觉得本来是就以为他长不着这一下，结果发现人家还是长了。对，也有可能会这样。这又长了呢，这个黑棋从心情上是应该是对这个下面应该是发起这个进攻啊。比较容易想到的是，这时候如果虎呢，应该是虎不到了。对，他是不是尖底下就可以了？对，他就活下面算了。等到你断的时候，我可以跳或者接怎么打吃，这外面这借用太多了。是，他就是你如果断，他就是比如说就这么拐打下来压下来就可以了，他就不要了。黑棋比较凶狠的是这应该是尖下面，这样呢，白棋要虎这个。要再打吃，这样就有可能形成一个打劫。打劫呢，就是说白棋呢，这个正好外面两个劫，就是找这个劫比较舒服。找这个劫，甚至可以对，可以还可以先打掉再加。对，这确实打完了再加掉，这确实比较。本身劫有五个。然后这个劫它比较舒服，打起来。但是作为这个黑棋来说啊，虽然你是有本身劫，但其实黑棋尖和它这个尖交换。有可能也不亏，
就是说你打赢我，你就提在这儿嘛。我这个你看他实战啊，实战的话，他实战是黑棋是先走这个，那白棋可以虎在这儿，那我这个地方下面还多一个过，嗯，那我这块明显也是显得更厚了一些。其实我倒觉得他应该是先尖下面比较好，嗯，你随时你这个打尖你就算打输了嘛，你随时在外面再走一手就完了。是，这个地方我觉得啊，黑棋下的。略有小点问题，就是应该先尖，然后走这个，他先打。就是你，比如说，我打，提劫，你打一下，我粘上，你再提劫，我这时候哪怕这时候再回来，对，再回一个也好，我也没有关系。而且我觉得黑棋还是可以打劫的。嗯。比如说在这一带，难道没有劫财吗？主要他主要是他被人家走两下不舒服，他被这个包一下，他有点受不了，很难受。嗯，他是怕这个被人家包。那白棋有可能就先走掉了。嗯，但白棋走掉，你就有可能浪费劫财。就劫财就没了。就是这个棋也挺纠结的，很纠结。嗯，所以这个棋呢，但是实战的黑棋是他实战是单选择走这个，就回了一个。嗯，这样什么也没干，都被人家虎到底下了。嗯，这样的就是黑棋呢，没有说在这地方跟白棋啊。在那就是下的那么强硬，嗯，应该是走的还是比较缓和的一个下法，对。但是呢，这样呢，白的虎在这儿之后呢，这个下面这块棋变得厚一点，然后另外他头长出来之后呢，他这个棋呢已经达到一定的目的了，嗯。作为白棋来说，还是比较轻的这样拳击，嗯。实际上黑棋是这手棋是吧？跳这个，跳一个是非常大的。嗯，他不跳的话，被人家跳过来，他有点难受。对对对对，人家也不用这么靠断他，就轻轻的跳你一个。你说你是怎么个连法？这个连的太难受了。这个棋黑棋就是，假如说走这儿，白棋也不用靠断，就一跳，这个黑棋就太难受了，确实是太难受这棋。所以这手棋确实是要抢的一手棋。嗯，这个地方。这样呢，倒是黑的棋形也还可以，算是高一段落了。嗯嗯，但是小鱼是不是他就想把战线拉拉长，慢慢下呀？对对对，能看出来，他是不是太着急他的棋？能看出来。反过来呢，你看那个绿老师的棋，他的棋其实是挺着急的，他绷得挺紧。就是这个也走，这个走。对啊。从这个两个人的年纪上看，好像应该是反过来啊。但是这方，但是你看下棋确实是很有意思，两个人呢正好是不是说年轻的好像显得很着急，是年纪大的这一方显得他是棋如其人啊。对，是的。一般来说呢，就觉得女棋手比较好战一些，那芮老师可能就是我们的第一代表。你以前这个年轻的时候肯定是战神级的人物，是特别能战，棋战晕了就棋经常是。下一步白棋也是走得非常积极，走的是尖冲。先冲一下在这儿，这个步棋应该说是反映了这个芮老的棋风啊。嗯，比较稳本分一点的棋手会选择走在这里，但是走在这里呢，这个对芮老师来说这个力道太小了。对，我就刚才就说芮老师棋其实很强悍的那种，嗯，他就把你逼的就是你忍无可忍，你必须得跟他战那种，你没法再忍下去。对，这个时候确实对黑棋来说是要考验这个力量的时候了。嗯，对。嗯，实战黑棋是选择贴起来，贴起来。嗯，这个是选择正面作战，白棋是选择跳起来。嗯，跳一个，跳一个下的也是非常轻灵。嗯，这棋如果长的话，黑棋就倒是比较简单了，就冲出来。嗯，你长，我再冲，它就是这个意思。啊，你什么时候长，我就跟着什么时候冲。这样的棋形，就黑棋除了冲出来是以外，是不是可以考虑脱脚呢？比如说稍微柔软一点，我觉得好像这么直接。他这盘棋啊，我脱脚呢，我猜想啊，他应该是不是怕白棋搬这个？如果搬这个呢，黑棋虎出来是比较厉害的。我猜想他是大概是怕白棋压这个。哦，嗯，他怕人家这样过来，对，他怕人家就是走外面，这样呢就是一个转换了，这样拐下来打。可以，就是黑棋是可以这么下的，但这样的黑棋就转角，白棋转外面，这个是一个下法。嗯，实战他没有选择这个拖，我猜想是这个于志莹是怕这个担心人家压到外面，压到外面，因为他现在要顾及到白棋，要顾及到中央这三个子。嗯，另外呢，大家要注意白棋这里有个长，这个是比较意外的地方，我觉得居然还能长出来。还有一点呢，就是这个棋形呢，其实是要对这个全局的厚薄要有一个判断。对，
就是说这个棋呢，就是到底是黑棋后还是白棋后啊？这个就是这就产生了一个争论性的问题了。这个时候就往往反映一个棋手的这个力量和那个对棋的认识。一般来说这种棋的感觉啊，像我的第一感都会觉得黑的厚一点。所以说是有点想选择强行作战。但是呢，有这个我，但是反过来，我觉得像瑞老师，他有可能会觉得这个棋是白棋后是吧？所以这个时候就会在职业棋手当中也会产生一个非常大的分歧的地方。但这个棋呢，还是要看后面的那个计算。对，关键是在于计算。对，所以实战呢，应该说是这个于志莹的选择冲出来，他应该是觉得是，他也是觉得黑棋后。他的判断是他在攻白棋。是是是，他觉得你。是受攻的这一方，我贴出来是应该的。对，白棋实战跳一下，这个跳下的也是非常轻巧。接下来呢，这个黑棋呢，选择靠呢，就是这个跟这个思路是一样的。如果你说普通长的这个时候呢，白棋不是粘这个，白棋肯定是要压这个。对，是的。但是如果你冲，我可以挡住。你断的话，它这个棋白棋现在可以打了冲这个棋。这个黑棋没什么有利的下法，这个位置都很合适。这个白棋正好你拐我冲，然后滚你一圈，你黑棋不能接受。所以说呢，这时候他长的就被他挡住，所以他想走得更强硬一些。对，走这个，但这个棋呢，白棋应该处理的还是非常好，这样他等于多挖着一下，挖粘了。他比直接长在那个位置要明显要好一些，而且他让。黑棋的棋形有点难受，对对对对，那是一个弯来弯去的形状，看大家看看是一个这样，对，然后他正好把这个角立住，对，他把这个角守得特别扎实。应该说这个棋白棋呢是挖完之后顺着把这个立到，这个棋形是比较满意的。当然呢，这个棋最终还是要看力量。我们说下棋啊，你再高的高手也得两个眼做活，然后你下到最后也是要拼力量的才能赢。对，所以我经常跟棋友们强调这个计算的问题，因为觉得好像他们觉得这计算呢，反正我就这样了。你要让我天天练死活棋，我也长不了。但是。到了实战当中，如果两个人水平相当的话，这计算力强的那方肯定是大大占优的。就是你不能每一盘棋你都靠大局取胜，那你太厉害了。我只能说，最后拼的还是计算。下成这样，然后白棋直接断上去了。对，断上去也是非常反映这个瑞老的棋风啊，真的是非常刚猛。这个一般人是没有这种想法，往这儿断是对对对，普通想想挡两下去挺好。对对对，一般是挡下来，觉得挺好了，就地坐火啊，这一般这底下不是立先手，搬粘都是先手啊。这个呢，就是棋从断出生，他先把这个。先把这个黑棋断在外面，但是反过来呢，自己也被断在外面。是啊。这个就是要最后还是要看力量。但是瑞老这么选择呢，应该是。他是觉得这个地方是白棋是可战的，他有把握，他觉得，那黑棋也没什么好犹豫的了，这个没得、这个、没得选了已经，对对对，这样是一个必然的一个下法，大吃长，黑棋小尖了，小尖，小这小尖好像也挺无奈的，看着，小尖是。比较容易想到的是压或者拐啊，一般小尖的会觉得是稍微有点委屈的下法，就棋形有点松，看着。他应该说是觉得这更跑得更快一些。这样实战白棋再挡下去。白棋挡下去，因为这个挡下去非常有用，大家一会儿就能看到这个挡下去有用在什么地方。对。挡这个，应该说这个地方就是这个下法，白棋，尤其白棋这个下法一定要基于计算。对，他没有计算在做支撑的话，这边白棋所有的下法都是都不能这么下，这个根本就应该是一种空中楼阁的感觉了。如果没有计算的话，不能这么下。就拐下来。下一步就是关键的一手棋了，也是刚才这个裘老师一直在强调的一手棋啊，就是说。这个地方是有长出来的。对，我刚看到他长一个，我还吃了一惊，我说这能长吗？原来。所以这个地方，我就是这盘棋啊，就是说于志莹啊，为什么
他有点被动啊，就是他在一个在这个局面下这个地方，他显然没人家手里，没有人，没有瑞老师对，因为他不知道这三十年前是对瑞老师太清楚了，是他的这个得意不及。这个棋一长出来之后呢，这个黑棋啊比较容易想到是直接压下去，对，长一个，然后再贴下去，立下去，立下去。但这个棋呢，白棋可以单管，这棋一单管，不要乱打，这种棋就是打都是俗手，就单管，单管黑棋是最难下的，如果说黑棋单粘的话，这个棋白棋就单扳，这个黑棋是不行的，这样等于棋它再一粘，这个气不够，关键在于气不够，是这个棋黑棋不行，主要有一个单管，所以这个棋呢，黑棋是不能直接挡下去，不能直接挡下去呢，就是这个地方稍显有点松了，他只能实在是选择尖，这样白棋一挡，接下来黑棋呢，因为这个白棋这地方有接应啊，这个地方黑棋呢，现在如果说走别的地方，被他一扳还是一样的。你不论走别的地方啊，不管走什么，走什么，他这一扳跟刚才效果是一样的。是的，如果立呢，他这直接就走外面了，这你也不行。所以实际上他是选择了一个粘住，直接对粘了一个粘住。然后人家先手一扳，再一虎，再一虎。棋呢，就是黑棋呢，意外的非常难办了。这时候发现这几个子都死了，就没什么招了，就是看能不能。如果说角上是不是有点借用，比如说这个立先手有没有用，不知道。立他应该是会跟着挡着、这个。就挡住，角上你杀不掉人家。对。他就是说你这边你就说你要杀也不能杀的特别味道特别差，这是很关键。然后这边本身应该是黑棋不太行，靠的话他应该是能加回来。对，加一个就行了。这样他也不太行。尖他拖也行，应该是尖的话他应该是一拖可以，拖了如果搬下去一挤就可以了，对对，这特别简单明了似的好像，所以说这个而且这边呢黑的味道也不好，是啊，刚才因为尖这个形状也挺松缓的，所以说呢下成这样之后黑棋底下实在是不行了，他这上面并了一个，那白棋再加了一刀，那就死得太挺了，这底下全死了，这被人家一长，那早知道这样还不如不走呢，是这个地方应该说黑棋的力量是明显是失败了，这个地方这个黑棋是因为是本来是想攻白棋，结果最后自己死在里头，全死进去了，这确实是有点意想不到的地方，然后黑棋又点了一个角上，点上他反正这底下他也不打算借用了，加了一个，这个加一个是下了个最稳妥的下法，没错，应该说白棋呢应该是现在对形势比较乐观了，是下得非常稳妥了，他如果不稳妥他下什么呢，不稳妥你要想便宜点目你可以团一个团住是吧，团的外面会差一些，对，是的，所以有的是你这个目，这如果你要觉得目这个要撑住目，是吧，就是你就飞走然后再加一个目是吧，但是这个确实是外面会后，实际上这样呢应该说是有点委屈啊，但是但目数是亏很多，但是他有可能外面就不是就是我们看他后面的下法就知道了，他走到这个走到这里，黑棋不围在这儿呢绝对是不够，肯定不够，那边就损失太惨重，这一目了然，这被人吃了二十多目，对，但是呢这个时候呢瑞老师是这个一打路，毫不手软，对，这个是对黑棋来说是一种致命的一击啊，应该说在这个地方上这个瑞老师这个力量又再次的展现出来了，我想大家现在应该很清楚说我说的是什么意思，为什么说他的棋很强悍，为什么我说他逼得你无路可退，纯属这逼你无路可退，你不吃他你简直没法下了，对对对，棋已经对，所以必须得吃他，对黑棋来说这个控肯定不够了，你现在已经无法回防了，是这个下围棋啊，如果你那个有的时候就是不能讲道理了，这个就是在比力量，对，就得比力量，就是该展现力量的时候一定得展现，当然这个棋反过来这个白棋的一方说你这围的也太大了，对你说你围小一点我也就不进去了，我就算了是吧，
所以这个有的时候下围棋虽然说不会打架，但是经常会口头上还是会吵两句的。我们经常说下完一盘棋之后复盘下第二盘胜，要求复盘胜。嗯，黑棋呢现在是这就是逼上梁山了，只有开吃白棋了。白棋是跳这个他先飞了一下，飞了一下，对，天跳。当然这个棋黑棋确实没有想象中那么厚，对，因为这块棋黑的也没有活在里头。对，刚才虽然说底下走着两下，但是并没有完全活干净，两只眼没码出来啊。是 是, 是，如果你有两只眼，当然上面你可以使点狠招了。嗯，这个棋黑棋现在也是不吃白的话，自己就死在里头了。现在是就是说反正就是你死我活的战斗。是 是, 是单加一个，嗯，再冲冲断，嗯，两种，嗯，兜一圈。这个形状呢应该说是黑棋呢，嗯，这样是不是提过一下？对，他提了一下，提过一下啊，提过一下，再把再把它走回来，气长一点，这样一来。这个棋呢，就是黑棋现在这块棋呢，气是非常长了。对，但是呢，有一点是这块棋没活，一旦白棋这块活了之后，这块黑棋还有死活的问题。嗯，但反过来的黑棋呢，现在，说白棋如果要跟黑棋这块杀棋的话，有可能不是一个明智之举。对，嗯，这个地方我们说，假如说一旦黑棋就是白棋如果粘上，现在黑棋肯定是要灭外面的眼了啊，就是至少是可以做个刀八五，这本身呢是可以做个刀八五啊，咱还不说这个立下去的事儿。对对对对对，他现在做刀八五，当然你可以接掉一下，但是这刀八五本身就七七。对，哦，然后我们还不说这边有延期的可能性，这就有七七、八七、九七，这是就十几期了，对，还有延期了。太长了，所以这块棋呢，现在是气是非常长的。嗯，白棋如果说要想跟这块杀棋呢，是要真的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嗯，当然呢，白棋确实也不着急。因为这黑棋的外面啊，其实毛病挺多的。对，他先要求先便宜一下，然后给你尝尝气，中间看看能下成什么样。对，如果说待会能，比如说先手能胡顶着，啊，那么底下这个再杀气的话就不太一样了。你至少让你做不成刀疤五线。白棋呢，现在是先攻击黑棋的弱点。这这个我们叫一点过来之后呢，这个地方明显是有个断点。嗯，没错。嗯，黑棋呢，当然现在是不能简单的补断点了。黑棋是以攻为守，还是点过来？他要求先点你。嗯，点过来。白棋呢，也是算是冲一下。这个地方的攻防还是非常有意思。应该说这个地方呢，就是应该是到现在来看呢是没有妥协的余地了。嗯，因为黑棋呢是必须得吃掉白棋。对，不吃掉这空已经没法看了，全部都被破光了。而且只要让人家逃回去就完了这棋。而且你不吃掉黑棋的白棋的话，那你自己还有死活问题。所以这个是现在是真的是已经到了你死我活的地步了。对，大家看的这个棋形似乎黑棋能把它挡住，但是其实包围圈并不是那么严实，这儿有冲断什么的。对，白棋这一家也是下得非常妙。嗯，现在呢黑棋是要把这个包围圈要分个严实一些。嗯，它长了一个，这直接冲过来不行，这冲完了这儿有个断。对，现在什么棋都没有先手了，就都在里头。白棋下一步也下得非常好，靠单靠。单靠下得非常好。这种地方的计算瑞老师我觉得应该不成问题。对，这个地方单靠是下得非常好，因为你现在如果黑棋冲的话，白棋是顺着这个冲，这个等于是还拐冲一个，拐冲出来，你挡住它正好是个虎口连上了。对，但是他为什么不先单冲？单冲这样呢，他有可能怕黑棋这样挖断你，这样你并不满意，所以他一定要是单靠，他是这样是效率是最高的。如果你现在再挖断的话，我可以直接吃这儿，你这样我就不用团这一下了。所以实战呢是单靠，黑棋呢实战一看呢是选择了一个直接的尝过来，尝过来。那好像也没有什么间接的方，就不吃它也不行啊。对，因为你现在冲这个是明显是断不了的，只有这两点选择。那他觉得是，他实战是经过计算的，他觉得也只能这么拼了。嗯，跟他拼了。嗯，冲过来。冲过来，这时候再尝一个，冲一个。这时候黑棋又是面临了一点选择啊，这如果现在挡这个呢，白棋是肯定是要冲断这个。对。
中段是不是尝一个就可以？嗯，尝这个是吧？尝这个。嗯。或者先冲一下这个就行。冲完。冲完了，把这个先断了。嗯，先把这断了。我觉得黑棋啊，看着不像能吃掉的样子。对。白棋气还是挺长的。是。你如果一旦断开，跟这边杀棋你就甭想了，人家一唬住你，你根本杀不过。对。这个棋，白棋的这个气还是比较长的，而且白棋呢要求并不是很多，它能活就行。是是是，所以黑棋是实战是只能接这个粘上，嗯，它没冲这一下。对，这个没冲，这气不能乱撞啊，冲一个，打。这应该就是最后的决战了。对，白棋扳，嗯，这个扳是很重要的。嗯，这个扳现在已经把黑棋上下都分断了。对，你这不能让它连上啊，你只能断了它。只能断。现在呢？然后再冲过来。再冲过来。再打回来。嗯、对，这被人家走一个的话，气不够。是，现在黑棋呢是想我只要吃住你这块就行了。如果你简单拐呢，我把你这粘回来。嗯。嗯，这样呢，就是你拐回来，我把这粘，这样形成转换，我还可以给你收下官。但是呢，这个雷老师呢不是这么想的，他就断上了。那我要把你全部吃掉。是，这个粘上，粘上，然后白棋把这个粘住。嗯，白棋把这个粘住。啊，对，粘住先手。粘、嗯、住这个是长气的，而且。嗯、另外，你不走这有冲断、嗯。对。找这个，是白棋再一冲。嗯。这个时候呢，黑棋是明显的不行了。嗯，如果我们数白棋是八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这棋很好数、嗯。就黑棋这时候要杀气呢，只能粘这个。对，白棋一挤，你只能粘住。嗯，我度过，这样黑棋呢是一二三四五六七气，八杀七是、这个、正好差一气。对 对，差的也不多。嗯、大家老说差气的时候，我只差你一气，对，差你一气你就死了，这个情况。你胡也不行，胡我就走这也没事。反正这你冲是不言气的，嗯，冲是不言气的。那下到这个冲的时候呢，执黑的玉芝莹就认输了。对，这盘棋呢是，芮乃伟九段中盘战胜了玉芝莹。应该说、嗯、还是周老师说的，这棋人家三十年前就会的布局，你跟人家下这么熟的布局，显然不是个明智的选择。对对对，应该说这盘棋呢，玉芝莹的不发挥呢，是对这个芮老的这个布局啊，还是打的研究的比较少一些、啊。确实了解的不够、啊。所以下棋也是得。知己知彼、嗯、对，确实、嗯、好，那我们今天讲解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再见。